即墨，青岛之源。秦代制县，隋朝迁至县制建成，历史文脉延续千年。如今它又有了自己的文化符号，即墨古城。它延续着千年的历史，每一次的走进都是对历史的回望。它传承着千年的文脉，每一颗虔诚的心都能在这里融沐圣人之光。它讲述着千年的故事，荡气回肠，精彩离奇。在这里行走，用你的脚步穿越千年，在这里回望，让你的目光触古通今。在这里聆听，听着乡音，听着曲调，听着岁月，听着时光。节日的精彩，让生活充满惊喜。周末的时光，让日子过得闲适。一个又一个的演出季，让那些喧闹的夜晚持续升温。一场又一场的大讲堂，让曾经浮躁的心又静静回归文化。一种期待，一次偶遇，一场迟到的相逢，一条大街，一条小巷，一次恰到好处的邂逅。生命中就该有这样一个地方，喜怒哀乐尽数盛放。此心安处即无乡。